好，我是莉莉，今天是澳洲时间的11月23号。今天跟大家聊一聊郭文贵聊当年刘志华案时王岐山是怎么吓尿的，江泽民是怎么借748工程上位的。另外呢，鬼魂与外星人到底存不存在？郭先生呢，在11月21日呢有一个4个小时的直播，所以今天的内容都是有关郭先生直播内容的。第一点，郭先生讲了某些大领导出事之后，第一个拿走领导家东西的是他家的保镖，开走他家车的也是保镖，搬走茅台酒、拿走字画、古董文玩的还是保镖，当然呢还有家里的厨师、阿姨、勤务员。我的感想就是，领导的保镖和司机是个非常好的职业，可以睡领导或富豪的情人。昨天呢，郭先生爆料了广东富力集团的那个富豪，他的众多的小三给他生的很多很多的子女，其实呢都是他的保镖和司机的，还可以呢拿走领导的钱财。江湖呢一直有传言，赵薇呢是许宗恒的情人，赵薇呢与黄有龙的孩子其实呢是许宗恒的。在这里呢，我突然就想到了一点，也许呢赵薇的孩子可能就是他和黄有龙的，在赵薇与许宗恒在一起的时候呢，兴许就与许宗恒的司机黄有龙暗通款曲。在许宗恒入狱之后呢，黄有龙拿了许的钱财，在此说明呢，这只是我的猜测。第二，有人问郭先生 GTV 为什么不做广告，郭先生回答说，现在呢做广告的话， Twitter、 Facebook 和 Google 以及他们背后的中共会把 GTV 给封杀死。我想呢，即使没有背后的中共，这些媒体呢也会封杀 GTV。 看到没，自从这些媒体做大垄断之后，小公司呢就从来没有起来过，这些个科技垄断的媒体巨头真的该拆分了，太霸道了。我呢特别喜欢美国的老罗斯福总统，就是西奥多罗斯福，他呢拆分了很多超大型企业，是他给了中小企业以存活的空间。微信呢是靠垄断市场，然后呢靠金融赚钱的，阿里巴巴呢也是靠金融赚钱的，所以呢 GTV 呢将来也要走金融这条路。媒体呢靠广告商养活的一定不行，像 CNN、 Fox 广告商一撤，他们呢就死了，这也是这些个主流媒体向中共磕头的一个原因。第三点，香港那些大佬就比谁的私生子多、谁的小三多、谁的游艇大、谁的房子大。李嘉诚呢整天在电视上展示他那一双穿了很多年的鞋，但实际上李嘉诚的一个房子就120亿，他和他儿子呢都买了湾流的私人飞机，而老百姓呢就信电视上宣传的那一套，认为呢李嘉诚过的是非常简朴的生活。这些人有了钱之后呢就把肾给换了，因为呢不换不行，太多小三了，女的呢就搞鸭子，男的呢就搞鸡。第四点， Fox 呢已经骂朱莉安妮骂了20几年了，朱莉安妮的女儿支持民主党，这就是西方的文明，能听得到不同的声音，能接受一个家庭有不同的政治观点和主张，能明白这个世界需要不同的观点，这是文明、民主、法治的基础。第五点，郭先生说，什么叫记者呢？记者就是谁给钱就跟谁睡觉，就叫记者。这西方的媒体呢，不是说真话的，它就是批评人说假话的媒体。第六点，方正的 Domini 的45个 email， 郭先生呢通过另外的渠道给了英文媒体，让他们暴露出来。路德社的中文媒体呢，毕竟影响力没那么大。国务院的蓝皮书一半以上都是爆料革命的主义和 War Room 的观点，而班农的 War Room 的观点就是郭先生的观点。班农与郭先生在船上几个月，就是在干这事儿，影响美国的媒体和政界。第七，川普的第二任期爆料革命会成为中心，主流媒体对爆料革命的质疑、谩骂、抹黑也会随之而来。第八点，郭先生在1999年买入大屯那块地，赌奥运会会在那个大屯那个地方召开，当时呢申奥刚失败不久，原北京市市长张百发对郭先生说，你凭什么能赌北京将来能开奥运会，而且还在你买这个地的这个地方开，邓小平都不敢确定。然后呢郭先生就跟张百发解释，他说是看了张百发带邓小平看东二环的高架桥之后呢，又带邓小平到了北四环那个地方。邓小平说未来的奥运会就在这儿，中轴线要延续下去。然后郭先生继续说，你别忽悠我了，你的最好的哥们儿为什么在大屯这儿摆地，北辰为啥在这儿，不光是亚运村的事，这是国家战略，共产党呢将要通过奥运会把北京建成新的奥运中心。九点，
王岐山说，北京市政府建国以来最惨的最大的失败，就是让郭文贵在他们眼皮底下把北京市政府干趴下。当时呢，刘志华被抓，而王岐山呢逃到了澳洲，把他都吓尿了。李敖奇呢，当时是北京市市长，也吓尿了。盘古大观当时应该叫摩根中心，被刘志华呢抢去送给了他自己的情人。被郭先生用刘志华与他情人在一起的视频呢，又把刘志华给扳倒。北京的3000多人被抓，当然呢也包括潘石屹的好友刘晓光。我当时呢就是从刘志华案知道的郭先生，当时呢只是看作商家与官家的斗争，只是觉得呢这个商人呢不简单，能把北京市副市长给干掉，背景呢肯定不一般。但是呢后来没有想到他竟然到了美国，开启了爆料革命，所以呢当郭先生一爆料就开始跟了。第11，现在西方的资本主义走到了一个死墙角，过去的资本主义建立在守法信任的基础之上，信息呢没那么发达，人与人、国与国之间的流通没那么大，社会政治体系没那么脆弱，金融体系是相平衡、相配套的。二战后贫富悬殊也没那么大，那时的资本主义和民主信仰、自由、媒体自由是相互制衡，守法的好人多，成就了美国以及西方社会。东欧的社会主义失败后，中国成了社会主义的大本营，结合了中国人的自私、没有勇气、不团结、不忠诚、没有信仰，继承了中国封建的糟粕，中国呢就变成了变种的后皇帝时代，利用了社会主义，本质上呢是中国的封建独裁、自私、没有信仰的魔鬼综合体。再加上美国贪婪的华尔街、资本主义和 Deep State 力量，给了共产党一次次的机会，使中国成了特色的社会主义。西方世界没有信仰，资本为大， Deep State 呢也想把美国和西方变成几个家族的，利用欺骗的假民主来绑架法律，利用法律绑架信仰，一切呢都是资本操作，媒体被操控，法治、参众两院、选举人制度完全被操控，已经不适应现代社会了。第12，王选呢是周恩来开始弄到日本去的。王选到日本去呢，是日立索尼家族完全被蓝金黄被控制被收买，才偷回了新飞电器、703所。王选偷来了日本人写的汉字编码技术、激光照排技术，中国派去大量的女学生跟外国人结婚，还有大量的间谍对西方蓝金黄渗透。共产党呢，把对付国民党的那一招现在呢用到了西方。2014年的时候，胡锦涛得意地说，当年国民党的作战部长都是共产党的人，这个作战部长跟蒋介石到台湾20几年都没有被发现。当年王选到日本送给那些个所有家族大佬的都是故宫的东西，要多少给多少，集一国之力去蓝金黄日本，这就是北大方正的来源。在昨天呢，美国时间的11月21日，路德先生也爆料，89年郭先生呢因为撅了摩托车给上街的学生而被抓进了清风看守所。以前呢郭先生说过这事，在里边呢郭先生认识一个死刑犯，他说若郭先生能出去的话要去找贺林乐老先生。贺林乐老先生过世的那天，郭先生呢还特意做了一期回忆了呢他与贺老在一起的点点滴滴，来纪念贺林乐老先生。而路德爆料，贺林乐老先生的父母是中共情报里的大佬，和毛泽东、周恩来、李克农是中共情报的总负责。合影的时候呢，贺老的父母是坐着的，而彭德怀和贺龙呢都是要站着的。贺老的舅舅是谁呢？是郭先生从看守所出来与夏萍女士合作拿到几亿美元投资的夏萍女士的父亲。贺林乐老先生和他的兄弟主要是负责对日本的技术情报，从贺老的父母开始就已经渗透日本了，是贺老介绍日本的第一大富豪大家族给郭先生的。郭先生经常说他的很多资金都来自于日本。现在呢，贺家都是中共军方隐蔽战线的家族，贺老的兄妹子女都在海外，非常厉害。记得以前路德报过，郭先生的父母呢也是情报系统的，再加上他的大伯是邓小平的贴身警卫，还救过邓小平的命，所以呢郭先生能10几20几岁呢就混迹于中共的高层，尤其是情报系统的顶层，不是没有原因的。郭先生曾经说过，赖昌星的发迹是靠总参二部的姬圣德，而郭先生呢认识姬圣德比赖昌星早多了。当然郭先生呢天赋异禀是最主要的原因，但他的成功与他从小的这种背景呢也有很大的关系。路德呢继续爆料说，江泽民是靠谁上去的？
主要是靠赫林勒老先生当时做了一个成功的748工程，而748工程就是动用国家的力量去蓝金黄，去偷西方的技术。赫老做的748工程把所有的政治光环给了江泽民，然后江泽民才上位的。这也就明白了赖昌星出事之后，郭先生呢也躲去了美国，后来呢是江泽民亲自签字让郭先生回国的。当时呢我以为是因为邓家的原因，原来呢还有贺老的原因。郭先生的这位亦是恩师亦是挚友，带领郭先生闯荡事业的贺林勒老先生呢，是江泽民呢让郭先生从美国回去的一个很主要的原因。北大方正的技术根本不是王选自己发明的，就是从日本偷的技术。美国这次的投票欺诈软件 Domini 就采用了王选的北大方正的技术，所以呢，美国才会这么快的就能破译 Domini 这个系统以及背后的资金来源。这当然呢，都是郭先生在背后运作的。13，披着社会主义外衣的中国恨标组织跟资本主义 PK 的结果，现在就是邪恶压了正。但共产主义不可能持续下去，因为信息时代来了，它的过去会被揭发，它对人们压制洗脑一旦强塌了，民众觉醒，那共产主义也就完了。最后呢，正义一定会战胜邪恶。14，没有了共产党的社会主义，西方的资本主义也不会活得很好，因为一切被资本控制，只有财富重新被分配，西方才能重生。就像日本收遗产税，官员只能做官，商人只能做商界，不跨界。还有以色列呢，想祖宗八辈的一直富下去也不可能。全球 5% 的人掌控全球 99% 的财富，是因为财产分配制度错了，这是资本主义的毒瘤。小集团暗箱操作分配财富的模式必须结束，打破资本主义靠金融危机靠选举给你一个假的希望欺骗大众，这个呢一定会结束。美国的纠错能力是最强大的，美国一定会再次强大，美国一定会灭了共产主义。而中国的恢复呢，需要几百年，人心、土地、人性的恢复都需要时间，中国人到了再不自救就要灭亡的程度。严博士会拯救世界，关于病毒后面还有大招，还有像严博士这样的人出来，甚至比严博士还会关键的人物出来。17，一定是有外星人的，他有能力变成跟我们一样的人。地球人一定是有造物主的，外星人可以影响我们地球人的思维。莫非川普、班农、郭先生都是来自外星？这是我的猜测。外星人呢，可以改变物质，他可以把虚拟变成物质，转变之中就是你认为的迷信。很多人在某时会遇到外星人带来的明示和提示，有的人的梦就是跟外星人沟通的方式。人呢肯定是有灵魂的，死去的人呢一定跟活人有沟通的渠道，它会影响到你。外星人和死去的人之间是有联系的，人死是不灭的，灵魂去的地方是不同的。任何一个当地时间的凌晨3点都是鬼的时辰，你若拿一碗水坐在墓地对着月亮念到你思念的死去的人，你会看到水会有变化的。这就是当年五台山的一个道士教郭先生的一个小招。郭先生呢看过很多绝密文件，包括共产党的，研究外星人最多的是俄罗斯而不是美国。美国人得到外星人的金属技术，而俄罗斯呢比美国还要早。我们祖先口中的神仙其实就是外星人，最后呢所有的科学家都去搞宗教去了。一个和乔布斯很熟，在苹果工作很多年的老人说，外星人的存在与美国人的高科技、军事科技、太空技术呢等有很大的关系。美国现在呢有些材料技术其实现在的科学解释不了的。这个呢就是所有郭先生在11月21号那个4个小时的直播当中我总结出来的这些点。我去年回国呢和我在上海的同学聚会，其中的一个做外科医生的同学说，他们医院所有的清明节那天和中元节那天做手术的病人，即使做完手术后效果非常好，也会很快的死去。后来呢他们在这2天呢就几乎不安排手术了，他也是相信鬼魂存在的。好，今天的节目呢就到这儿了，拜拜。